山河远阔，谢谢您来听我讲故事，欢迎来到悠然心语。前夫拿着离婚证在民政局门口拉着我，哭哭唧唧地申请人设。小三企图利用网络舆论来污蔑我，索要天价抚养费。就在他俩做天做地的时候，我直接将渣男渣女的露骨聊天记录以及离婚协议发在了网上，甚至花了钱买了推广。看，这不就打脸了吗？老公今晚又是带着一身厚重的酒味回家，像平常一样，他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去洗澡。而我像往常一样拿着他脱下的外套准备放去洗衣房，就在我拿起外套的时候，他放在桌子上的手机却在这时连续响了好几声。我突然有点好奇，是谁大半夜还在给他发信息？难道是助理小赵？我一般不会看他的手机，虽然他以前说过他的手机我可以随便看，可是我觉得夫妻之间要有基本的信任和隐私。不过今天我却忍不住好奇，拿起了我老公的手机，打开微信界面，看到3条未读消息，全部来自一个人。这个微信没有备注名字，但是看头像应该是个女生。然而等我看完聊天对话，却感觉如雷轰顶。老公，后天就是我们正式在一起的1周年纪念日，老公想怎么过啊？好奇脸都可以，听宝贝安排。那我们去某某酒店吧，毕竟那是我们第一次的地方。害羞不行，你现在有宝宝了，要注意身体。哎呀，都过了3个月了，而且昨天我们产检医生不是也说了吗？宝宝一切都好。那好，依你。那我订好某某酒店某某房间等你哦。爱你老公，么么哒。比心比心。短短的几句对话让我心跳加速，大脑仿佛处于缺氧状态，双手更是忍不住颤抖。我难以相信，结婚9年，一直以好丈夫、好爸爸形象自居的杨靖凯，居然出轨许久，并且小三现在已经怀孕3个月，近4个月。昨天我们的女儿有舞蹈演出，她却跟我说公司有很重要的事情难以走开，让我录好现场视频发给她就好。真是可笑，重要的事情就是陪着小三去产检吗？现在仔细回想，她每次都用公司做借口，我甚至从未怀疑过她，还觉得她工作辛苦，体谅她赚钱不易。原来一切的一切，小丑竟是我自己。我捂住胸口，强忍身体的不适，拿出自己的手机，将这些对话拍下照片，并录好视频，然后将他的手机放回原位。杨靖凯洗完澡出来看我在女儿房里睡着了，并没有打扰我，而是转身回了房间，伴随着关门声，还听到他刻意压低的说话声。我睁开眼睛，忍不住捂嘴哭了起来。自从我们的女儿诺伊出生以后，这仿佛已经成了我们的相处模式。刚开始孩子小，他有时回家晚，他说为了不吵醒我们2母女，所以就睡去了客房。后来孩子大了一点，为了让孩子自己独立睡觉，我每天都在他的房间里面陪他讲睡前故事，偶尔也会有讲着讲着自己先睡着的情况，这时就会索性在孩子的房间睡下。一夜无眠，第2天我顶着肿到睁不开的眼睛送完孩子上学回到家时，杨靖凯已经去上班了。我疲惫地在沙发上坐下，打开手机里昨天保存的照片，然后放大那个女生的头像，总觉得有些面熟，似乎在哪见过，但是又想不起来。
思来想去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我总不能做现代版的王宝钏。于是我找到好友宋希的手机号，给他打电话。怎么了？我的失散了1个月零3天的好朋友，你终于想起我来了。西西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遇到了点事，我们见面说吧。行，半小时后米多咖啡厅见面说。好。宋希是我们之前合作过的某公司老板的女儿，第一次见她时，她还没正式接管公司，只是她爸身后的一员。后来业务来往接触的多了，一来二去，我们俩的关系也由合作伙伴变成了能够为彼此两肋插刀的好友。这几年我回归家庭，而他也早就正式接管了公司。我到咖啡厅时，宋希已经到了。他选了咖啡厅的一个角落，这桌相对来说比较安静，除了服务员，一般不会有人过来。宋希见我走进来，远远的就朝我挥了挥手。等我走近以后，更是揶揄道：“哟，我们默默大美女今天是要走高冷御姐风吗？都到室内了，快摘了。西西，杨靖凯出轨了。”我摘下墨镜，说话的声音有些沙哑。什么？宋希一脸惊讶，随即又立马用手捂住嘴巴，制止住差点喷出来的咖啡。我将手机递过去，给他看了昨天晚上我拍的照片和视频。这个狗男人！宋希一掌拍在了咖啡桌上，巨大的声音惹得周围其他顾客纷纷侧目。宋希也意识到自己刚刚拍桌子的行为在公共场合有些不妥，只得深吸一口气，稍微压低了声音问：“圆圆，那你现在准备怎么办？这种狗男人，你可千万不能做王宝钏呐！我要离婚，不过我需要更多他出轨的证据。”好，我给你介绍个律师，还有私家侦探。你等会儿，我现在就给你联系。宋希说完，便起身拿着手机起身出了咖啡厅。不到10分钟，他又折返回来，在我对面的位置坐下。圆圆，我刚刚联系了一个私家侦探，等会儿他会加你微信，直接和你联系。还有律师，我也联系好了，他叫于帆，是我朋友，你可以放心。有他出马，保证让杨渣男身净身出户，1分钱也拿不到。好，谢谢你，西西。这个时候，我除了说谢谢，真的不知道还能再说些什么。宋希端着咖啡皱眉说道：“圆圆，你再把那个女人的照片给我看看，我总觉得我好像见过。”我再次将手机递给宋希，我也觉得好像在哪见过，但是实在想不起来。宋希仔细研究了一番照片后，这有点像我们公司的前台，好像叫什么田，周田。经过宋希这么一提醒，我倒是想起来了，周田人如其名，他说话的声音真的很温柔，很好听，给人一种甜甜的很舒服的感觉。那时我和杨靖凯去宋希公司谈合作时，每次路过前台时都会听见有个温柔的声音跟我们打招呼：“杨总，莫总上午好。杨总，莫总下午好。杨总，莫总慢走。”有一次我们谈完合作以后，我还在他们面前夸过这个小女生，后来在他们的介绍下，大概知道了对方叫周田，是个刚来公司的实习生。就在我愣神的功夫，宋希已经将他的手机递到我的面前：“圆圆，你看，我刚刚问过人事，他们说周田去年年底就离职了，好像是说准备让男朋友见家长，然后结婚。不过
我不确定我们公司到底有没有人见过她男朋友。和宋希商量完以后，已经是下午2点多，她要去处理公司的事，就先离开了。她离开之前叮嘱我一定要把桌子上的点心吃掉，毕竟身体是革命的本钱。而我实在没胃口吃东西，就准备直接去学校等诺一放学。刚走到咖啡厅门口，正好遇见杨敬凯的助理小赵，而他跟我说的话却让我改变了离婚的策略。到学校时还没到放学时间，我开着车子绕了一圈，找了一个停车位停下。原本想睡一小会儿，平复一下心情，我的好丈夫杨敬凯却打来了电话。喂，老婆，你在哪呢？我刚刚回家看你不在家。我这校门口准备接诺一放学，怎么，今天不加班吗？哎，再忙也要陪媳妇孩子嘛，我可是特地抽了个空。怎么样，感动吗，老婆？听着电话那头杨敬凯的声音，让本就难以平复的心情更是添了无数把火。我很想质问他为什么能做到这么虚伪，这么恶心，但是我知道现在还真不是摊牌的时候。我强忍中心中的怒火，深吸了一口气，才回答他感动。怎么不感动呢？感动就好。老婆，那我们今天的晚饭就出去吃吧，我们一家人都好久没有出去吃过饭了。好，那老婆想吃什么呢？我好先去点菜。随便吧，都可以。那我就安排了，等一下我发定位给你，你和诺一直接过来。杨敬凯还没说完，我直接挂断了电话，我怕再听他的声音，等一下忍不住手撕了他。吃饭期间，杨敬凯和诺一父女俩之间的氛围倒是挺好。诺一真的很久没和他爸一起吃饭了，今天能够见到他爸特别开心。只是杨敬凯这个大忙人，今天总给我一副无事献殷勤的感觉。不过他不说，我也没点破。许是见我一直在旁边坐着，没说话也没吃东西，杨敬凯凑过来做一副关心的样子。怎么了，圆圆？今天不输吗？我看你脸色不太好。要是以前，我肯定被他细心的举动给感动坏了，但是现在看着他凑过来的脸，我只想狠狠地给他几巴掌。没事，就来例假，有点腰疼。我一边说着，一边稍稍把身体往旁边移了一点，让我们二人之间隔开了一点距离。不过，你什么时候喜欢吃这些清淡的菜了？我扯开话题。嗨，这不是陪客户来过几次吗？觉得好吃，今天就带你们过来尝尝。我没有继续追问，而杨敬凯也没有再做过多的解释。吃完饭后，本来杨敬凯还想带着孩子去电玩城玩一会儿，被我以老师留了课后练习为由给拒接了。一直到晚上诺一睡觉以后，杨敬凯才凑到我面前，一副小心翼翼的样子，开口：老婆呀，明天是的刘总过来，这个刘总是后面才合作的大客户，所以明晚我得去和他们吃个饭，可能会很晚回来。哦，好啊，那你少喝点酒，注意身体。还没等他说完，我直接爽快答应。杨敬凯可能也没想到我这么爽快答应，先是一愣，然后开心地在我脸上吧唧一口。谢谢老婆。天，我觉得我刚洗的脸又不干净了。第二天，杨敬凯是哼着小曲出门的，看样子心情不错。不过，不知道他过了今天，下一次这么好心情又是什么时候呢？一直到晚上12点，他都还没回来。
我知道他今天晚上是注定回不来了。翻着手机里私家侦探刚刚发来的照片，一共有几十张，有二人甜蜜互相喂食的，有在大庭广众之下不顾旁人抱在一起亲在一起的，还有二人牵着手笑嘻嘻进入酒店的。更重要的是，还有二人被带上警车的。至于杨靖凯为什么会被带上警车，因为举报违法犯罪是每个公民的义务。作为热心的群众，宋希很贴心地拨打了举报电话，举报某某酒店某某房间有人进行非法交易。次日一早，杨靖凯顶着黑眼圈进门，可能他也没预料到我会在家，所以试探性开口：“老婆，你今天怎么没出门逛街呀？”“那个，我昨天陪刘总他们喝得有点晚，就在酒店睡下了，这不回来换套衣服，等会儿去公司。”我坐在沙发上没有回答他，只是微微仰起头盯着眼前的男人。他的头发有些凌乱，衣服也有不正常的褶皱，眼下的乌青配上下巴的长出的胡子，就像是一个捡破烂的流浪汉。“你刚说昨天去哪了？”我的语气很平静，但是我从来没用这种平静的语气对杨靖凯说过话。而杨靖凯也意识到我的语气不对，但一时又猜不出原因，连忙在我身旁坐下，握住我的双手，焦急说道：“我昨天去陪客户了呀，一帮大老爷们吃饭喝酒，不是都跟你提前报备了吗？”他一边说一边观察我的脸色，而我没说话，只是继续静静地看着他。杨靖凯见我不说话，有些心虚，放开我的手，而后又提高了声音：“怎么？你不相信啊？那我现在就打电话给刘总，我让他给我做个证明，行了吧？”杨靖凯边说边去拿口袋里的手机，我看着他一套行云流水的动作，最后却在拨号的界面停了下来。我没有阻止他，让他的戏演不下去，有些尴尬，于是他气急败坏地把手机丢在了沙发。“莫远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们夫妻之间现在连这点信任都没有了是吧？你现在不要疑神疑鬼的像个怨妇好吗？再说了，我出去应酬难道不是为了我们这个家吗？你倒好，我一进门你就给我摆脸色，你什么意思你？”杨靖凯越说越激动，仿佛我真的就是那个无理取闹的人一样。他说完起身要走，却被我一把拉住。“怎么？知道错了？我跟你说，你现在能在家这么悠闲，还不是我在外面辛辛苦苦赚钱养你？你不要一天天的。”杨靖凯以为我是要给道歉，甩开我的手，趾高气昂地说着。啪！我实在听不下去了，就给了他一巴掌，让他安静。杨靖凯捂着脸，一下没反应过来，而我直接将他被带上警车的高清照片发给了他。“看看你的手机吧，你是用食药办法把刘总变成女人的，还是说你和刘总有什么很重要的合作，非要去警局签？”杨靖凯打开照片放大再放大，确认照片中他的脸高清的不能再高清以后，连忙跪在我面前，惊慌解释：“圆圆，不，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此时他着急辩解的样子完全没有了刚刚盛气凌人的模样。而我知道，事到如今就是拼演技的时候了。于是我一把推开他，声音哽咽，眼泪巴巴直流，哭诉道：“杨靖凯，你还是人吗？你自己听听你刚刚说的那些话，什么叫我在家这么悠闲？当初是谁说公司已经稳定？
孩子又马上要上小学了，让我在家好好休息，不用继续这么辛苦。那时候因为你爸癌症晚期，想看你成家立业，我大学毕业就跟你结婚，结完婚又从北方千里迢迢跑到南方陪你创业。自从孩子出生以后，我回娘家的日子更是屈指可数。如今你倒是会嫌弃我了，去外面 PLK 被抓，回家了还这么理直气壮。好，那就离婚。离婚。我一口气说完这些话以后，坐在沙发抱着头哭了起来。杨靖凯一听离婚，立马在我面前各种狡辩，然后疯狂忏悔。而我态度坚决，执意离婚，杨靖凯却死活都不同意。我知道他不同意离婚，不是因为良心发现，也不是对这个家有一丝留念，只是因为他还需要我，准确的说是需要我们现在住的这套房子。最后，杨靖凯被我赶了出去，连带着所有和他有关的物件我都直接扔掉了。我把家里大门的锁换了，他没有钥匙，自然是进不来。刚开始几天白天他各种电话、微信轰炸，晚上下班以后就来门口持续敲门。我被他烦得不行，又不想影响诺一，就去酒店住了几天。期间他妹妹杨英也打电话过来劝了几次，说什么男人都会犯错，看在孩子的份上就原谅他哥一次，如果我们离婚了以后，诺一一个女孩子从小缺少父爱，长大容易被骗，还说他妈妈也特地从老家过来了，已经狠狠地将他哥骂了一顿。看吧，事情没发生在自己的身上，他们就永远能站在道德的最高点去劝说，去批判，去指责别人。我没说戳破杨靖凯在外面有小三，并且小三已经怀孕的事，所以他们都以为是杨靖凯 PLK 被我发现了。后来杨靖凯在学校门口等到了我，他声音沉重地说他同意协议离婚，不过现在离婚有1个月的冷静期，希望我给他一个改过自新弥补的机会。第二天，我主动将杨靖凯和他家人约在了一家饭店，因为这段时间我一直躲着他们一家人，所以谁也没见着我。本来宋希还准备陪我去的，他担心我寡不敌众，害怕我吃亏，但是被我拒绝了，因为还不到他出马的时候。杨靖凯一家人到的时候，我已经在包厢等着了。孩子被宋希他们带去游乐园玩，所以只有我一个人。话不多说，我直接拿出了离婚协议，准备让杨靖凯签字。但是杨靖凯妈妈一把抢过离婚协议，站起身来尖叫着质问我：莫元，孩子怎么说也有我们杨家的血，你怎么能剥夺小凯的抚养权呢？你还没等他老人家把话说完，我直接开口骂：这是我最后一次这么叫你，以后再见就得改称呼了。诺一这么多年都是我一个人在带，我想没有人比我对他更好，更了解他。而且我想诺一也不会想跟着一个 PCH 被抓的爸爸生活在一起。那这200万，还有你现在住的那套房子是怎么回事？200万是给诺一的教育费用，还有我现在住的那套房子是你儿子赠送给我爸妈的，当时可是签了赠与合同，也做过赠与合同公证的。当时我们创业初期，哪怕我们一天打2份工，创业资金还是不够，是我爸妈心疼我跟着受苦，拿出了老2口准备养老的钱，这才有了创业资金。所以当时公司赚钱以后，杨靖凯就买了一套房子给我爸妈。
想必杨靖凯现在也很后悔当时的决定吧。那眼见他妈还想继续说下去，杨靖凯连忙将他妈拉住，让其坐了下来。而他妹妹也及时打圆场：妈，你就少说2句，哥哥哥嫂子的事他们自己会处理好的，而且他们是协议离婚，有1个月的冷静期，我想哥哥一定可以在这1个月把嫂子哄回来的。杨靖凯也站起来，深情款款地说：对，圆圆，我一定会让你原谅我的，我一定会把你感动的。看着杨靖凯信誓旦旦的模样，我忍不住在心里翻了一个白眼。呸，普信男，麻烦你先签字，我很忙。签完离婚协议后，我直接起身离开，才不屑与渣男一家同桌吃饭。推开包厢门的时候，我特地回头强调了一下明天去民政局的时间，然后用甜甜的声音跟杨靖凯他妈打了招呼：再见了，阿姨。转身的时候，我看见杨靖凯妈拍桌而起，一副要撕了我的样子，被杨靖凯眼疾手快一把拉住。第2天一早，我刚到民政局的门口，就见到一身西装，头发上的发胶多的10级台风都吹不动的杨靖凯。其实杨靖凯长得资质平平，除了高没啥加分项。你看，爱一个人的时候怎么看都顺眼，现在多看一眼都觉得辣眼睛。圆圆，我们真的要走到这一步吗？杨靖凯说完，准备去拉我的手，我后退一步，躲开他的骚扰，冷冷到现在后悔已经来不及了，少废话，走吧。我们来得很早，所以很快就办理好了。走出民政局，杨靖凯还不忘演他的好爸爸人设，回头用小心翼翼的口气说：圆圆，我答应你的已经做到了，希望你答应我的也做到，这个月不要躲着不见我，也不能阻止我和诺一见面。我白了他一眼，并未做回答，直接离开了。刚开始几天，杨靖凯主动担任起了接孩子放学的任务，不过他的分寸把握得很好。他没有把孩子送上楼，每次只是送到小区门口，然后我们就这样隔着小区的门，他在门外送，我在大门里面接。他偶尔也会笑着叮嘱我几句什么天气渐渐热起来，要少吃冰的之类的话。而我每次都是选择无视再无视，每次接过孩子的书包，直接转身离开。就这样无视了1个星期以后，有一天下午，宋希约我出去，说有重要的事跟我说。等我们2人商量完回到小区门口时，杨靖凯已经带着诺一在小区门口等候多时了。杨靖凯牵着诺一的手，正与门口的保安聊着什么。诺一见我过来，正脱开杨靖凯的手，笑着往我身上扑了上来，一边抱着我一边笑嘻嘻地说：妈妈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都和爸爸等你好久了。对不起啊，诺一，妈妈今天有事情回来晚了，我们快回家吧，妈妈今天给你做好吃的好不好？我一边握着自家女儿的脸，一边默默感叹，这手感绝了，得赶紧多握几下，要不再大一点就该学会反抗了。妈妈，我都上1年级了，你不能再像对小朋友那样对我了。诺一抗议地挣开了我的魔爪，啧啧，看，已经学会反抗了。我牵着诺一准备回家，路过杨靖凯身边时，诺一仰着头疑惑地问道：爸爸，你今天又不回来吗？你还没有把妈妈哄好啊？杨靖凯一脸温柔地弯下腰：不是啊，爸爸已经把妈妈哄好了，但是爸爸最近比较忙，所以要回来的晚一些。
诺伊先和妈妈回去好不好？你们在家等爸爸。我看这杨先生肯定是已经知道错了，杨太太，您就原谅了杨先生吧。夫妻之间哪有不吵架的，好好沟通最重要。门口的保安大哥侧着身子，对我语重心长地进行了劝说。我对着保安大哥微微一笑，我姓莫，以后叫我莫女士吧。再看看一旁的温馨的画面，我并没有被感动到，只能感叹杨靖凯真的是一个演技精湛的好演员。要不是我看到了那些信息，估计我也会多多少少的被他感动一点吧。诺伊被杨靖凯安慰完，又高高兴兴地牵着我准备回家。我想起今天宋希跟我说的是，既然戏都演到这份上了，我倒想看看他的演技到底能不能跟上一层楼。明天如果不忙，就早点回来吧。啊，好，明天我一定早点回来。自从我答应杨靖凯能回去以后，每天他都是准时准点的下班到家，一到家就开始洗菜做饭、洗衣拖地，好像之前非常重要的应酬也不需要应了，客户也不需要自己陪了，就连出个差也不需要亲自去了。偶尔有夺命连环 call， 他也是直接挂断，还借口说是什么诈骗电话，最后干脆一到家直接把手机静音。我知道1个月的时间已经过去了一半，留给他的时间已经不多了，所以我故意做出一副快要原谅他的样子，每天和他说的话也多了，对他的态度也有所好转，最后干脆隐晦地表示，为了孩子，我也不是不能原谅他。就这样，在他看来和我复合已经是10拿9稳的事情之后，他终于露出了真实目的。杨靖凯开始在我面前有意无意地说着公司现在情况不是很好，资金方面出了一些问题。对于他说的问题，我也渐渐地表示了自己的关心，表示自己也愿意出一份力。终于在一次晚饭过后，杨靖凯试探性地开了口，圆圆，有件事我想跟你商量一下。你说吧。我尽量用最平淡的语气回应着，心里却是想着，看来某人的狐狸尾巴终于是要露出来了呀。是这样的，公司最近资金方面出了一些问题，不过呢，我找到了一个海外投资项目，只要合作成功，就一定能赚大钱。就是这个资金，你看能不能帮忙？杨靖凯说完，不断用试探的眼光打量着我。我和尚书做出一副义不容辞的模样，当然可以，如果能帮上忙，我一定帮。只是不知道我要怎么帮呢？杨靖凯看着认真的样子，给我巴拉巴拉介绍了一堆新项目的优点，最终回到了主题。圆，对方说了，只要资金到位，马上就可以签合同，就是得委屈你一下，要用咱们现在住的这个房子做抵押。你放心，等这次危机一解决，我马上就把钱还上。杨靖凯信誓旦旦地做出了保证，如果是以前，我肯定会义不容辞去帮他，和他一起解决问题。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我知道他的真实目的，只是我很好奇这些话他是怎么有脸说出口的，又是谁给他的勇气？我面露难色，可是这房子我已经抵押出去了呀。什么？你怎么不和我商量你就？杨靖凯一听，急得站起来，连带着用质问的语气问我。就是前段时间大姨做手术需要钱，当时他们家孩子一时之间又拿不出那么多，我就帮了他们一把。你也知道大姨与我们家有恩，我不可能放着不管啊。
我的言语之间带着一些委屈，杨敬凯也意识到自己的语气不对，又对我软声说道：“那大姨现在怎么样了？你剩下的钱呢？”我都给他们了，他们说过一段时间就还的。客厅内一时之间很安静，静的只剩杨敬凯的叹气声。我有个办法，杨英现在住的那套房子也可以啊，要不然你先用他们的房子去做抵押，等我边还钱了，我们立马就还给他，或者到时候直接再给他买套大点的。我真诚地提出了建议。杨敬凯虽然没出声，但是我知道他多多少少有点心动了，所以我又加了一把火。那小妹现在住的那套房子还是我们给出钱买的呢，房产证上写的也是你的名字。我想小妹他们不是那种不顾家人情谊的人，你现在有困难，他们肯定也想出一份力。但是妹夫可能，杨敬凯终于说出了他担心的重点。咱妈不是来了吗？你让妈去做小妹思想的工作，再让小妹去劝劝妹夫，都是一家人，他们肯定能理解的。好，那我明天去趟小妹家。第二天，杨敬凯下完班，果然直接去了杨英家里。一开始，杨英确实不同意，但是他妈又哭又闹，说他们两个人没良心，甚至最后以不同意就断绝关系来威胁。最后，杨英两个人才同意。虽然拿到钱暂时解决了危机，但是杨敬凯也是比较谨慎的人，毕竟对方是海外公司，所以刚开始他只是投了小部分钱进去。不过，当他第一笔投资得到相当丰厚的回报以后，他终于放下戒心，将钱大部分都投了进去，只留了小部分。于是他又开始应酬，开始陪客户，开始出差。圆圆，这些是杨敬凯合作的公司资料，我让我国外的同学帮忙查了，根本没有这家公司，所以宋希的话没有说完。所以杨敬凯的这些钱是要打水漂了。我翻着手里的信息直言道：“你早知道啊，怪不得这么淡定，我还以为你真的被杨渣男说服，害得我都白担心你了。”宋希笑着白了我一眼：“这得感谢你给我推荐的那个私家侦探呢。当时通过周田的手机号找到了对方的微博和某短视频账号。周田在社交平台老是暗戳戳秀恩爱，晒的物品不是包包就是各种旅游照。时间久了，自然也就有人盯上了。杨敬凯的那个合作伙伴就是他介绍的。”宋希看我淡然地介绍着一切，忍不住好奇追问：“然后呢？你怎么知道的？”本来我不知道的，有次杨敬凯自己主动说起这个合伙人，说是一个熟人介绍的，并且透露这个介绍人姓周。那个合伙人早在某短视频就和周田互动异常，而且对方的 IP 地址是在国外。不过至于他们联系的细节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那你接下来准备办？宋希一脸担心地问道。还有几天就1个月了，到时候各奔东西吧。和宋希见完面回来，我又给父母打电话，简单的说了事情的来龙去脉以后，电话那头一开始一阵沉默，隐隐约约还听见了我妈的哭泣声和我爸的安慰声。又过了几分钟，我爸才继续跟我说话，他们问了我接下来的打算，又问了诺一的情况。安抚好父母以后，我打开卧室的门，看见原本在房间看图书的诺一，此时却站在门口。
虽然杨靖凯是渣男，但我确实还没想好怎么跟诺一说起这件事，要怎么样才能减少对他的伤害。而且刚刚我和爸妈的谈话，诺一又听到了多少？如果他问起来，我又要怎么解释？妈妈，你准备回外婆家了吗？诺一小声问我。是的，等你放暑假了，我们一起回去。我蹲下来，拉着他的手回答道：妈妈，不管去哪里，我都要和你在一起，你不要丢下我好不好？好，不管去哪里，妈妈都会带着你，一定不会把你忘了。我把诺一抱在怀里，眼眶微红。原本还不知道怎么开口的我，现在就像吃了一颗定心丸。在领离婚证的前一天，我给诺一办好了转学证明，顺便把房子的出售信息也挂在了网上，同时也打电话通知了杨靖凯，明天是拿证的日子。再次从民政局门口出来，手里多了一本证书。原本准备大路朝天各走一边，但是杨靖凯伸手拉住我，抹着眼泪，一脸委屈地开口：圆圆，对不起，1个月的时间我还是没有办法挽回你，挽回我们之间的感情。如果以后你和诺一遇到什么困难，你可以找我，毕竟我也是孩子的爸爸。杨靖凯说的深情款款，他的一套神操作引得不少人围观。我很好奇，这又是唱的哪出戏？事出反常必有妖。那我就，靖凯，我知道你是一个好爸爸，如果你实在舍不得诺一的话，我也可以放弃孩子的抚养权。你这么爱诺一，就算我不在诺一身边，你也不会让他受苦受委屈。我相信你可以照顾好他。话一出口，周围的人群中有那么1、2个人小声讨论道：这2人这么为对方着想，干脆复婚算了，可不要因为面子彼此错过呀。声音不大，但是在场的人都能听到。杨靖凯一愣，没想到我竟然愿意放弃诺一的抚养权，而且还在大庭广众之下说出来。场面一下变得尴尬起来。杨靖凯硬着头皮继续说道：诺一跟你我也放心，我这经常加班加点的，陪孩子的时间也不多。你本来就没工作，如果孩子不在你身边，我怕你一时之间接受不了。好家伙，这是在内涵我没工作。我刚刚注意到，我们一走出来，附近的几个人马上就围了过来。这3、4个人根本就不像来办事的，仿佛就是来吃瓜的一样。他们从一过来就打开了手机，好像在拍照或者录视频。难道杨靖凯要在大庭广众之下公布自己的渣男行为吗？不，他当然不会。我知道我这1、2年没有工作，你一个人上班很辛苦，所以就算你出轨了，我也没什么话说。解人意的前妻，周围那些原本还觉得我们俩可惜的人，瞬间明白了事情的来龙去脉，看着杨靖凯的眼神也多多少少充满了鄙夷。什么出轨？莫言，你不要乱说，今天我就看在孩子的面子上，不跟你计较。你要是再这样冤枉我，我就告你诽谤。被我戳破谎言以后，杨靖凯有些恼羞成怒，和刚刚惋惜、痛苦的表情形成了对比。他说完，也不管周围人的异样眼光，就急匆匆离开了。原本民政局门口的小风波，我是没放在心上的。但是没过1、2天，当时的视频被传上了某短视频网站上，
标题：某夫妻离婚后，前妻刚出民政局门口就不想要孩子的抚养权。某夫妻离婚前妻以孩子为要挟，向前夫索要天价抚养费，附带上了转账截图。夸张的标题加上恶意剪辑，一时间登上了短视频热榜，引得不少营销号也纷纷转发。吃瓜群众们更是议论纷纷，大部分网友都是在骂女方，部分网友表示女方带孩子也不容易，如果男方经济条件不错的话，也是可以接受的。当然还有少部分网友持看戏状态，不做评价。我在家刷着网友们的评价，其中有个网友评论说，我当时在现场，事情根本不是这样的，是男方出轨在先，并且小三已经怀孕5个多月了，所以才离婚的。但是这条评论很快被作者删除了。然后我又在短视频上搜了一下，找到了最开始发布这个视频的作者，主页里面什么都没有，只有这个爆料视频，也没有关注的人。我终于明白了当时杨靖凯为什么要在民政局演那出了。就算这个视频不是杨靖凯发的，跟他也脱不了关系。行，既然你不仁，那就不要怪我了。我将我们之间的事简单的编辑好，然后截图成照片，又把当时周田给杨靖凯发的信息，还有私家侦探发给我的那些杨靖凯被抓的照片，以及离婚协议，全部照片整理之后，适当的打了马赛克，然后注册了一个号，发在了短视频上，配文只回复这一次，已报警。为了避免广大网友吃不到最新鲜的瓜，我还花了点钱买了推广。宋希跟我打来电话时，我已经在网上发完了，正准备去公安局报警。圆圆，网上的视频你看到了吗？我看到了，刚刚我已经发了澄清视频。那接下来你想怎么办？我现在正准备带着律师去公安局就做笔录。再这样下去，我爸妈还有诺一的生活都要受到影响，早点解决吧。好，我陪你一起去。因为我在网上的回应，电话和微信再次被杨靖凯一家人轮番轰炸。莫言，好歹你和靖凯也是夫妻一场，你一定要把他逼到绝路吗？嫂子，到底什么情况啊？要不然你出来，我们一家人聊聊吧。圆圆，网上的信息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刚从国外回来，那些视频和我没有关系，你要相信我。然后我直接把他们拉黑了。报完警的第3天，网上又有一段视频流出，一个自称正义不会缺席的网友发了一段长达4分多钟的视频，配文原汁原味，无剪辑。视频一经发布，再次将事情推向了高潮。不过这次的热搜的主人公不再是我，而是那2位渣男渣女。热搜词条：周田某某酒店某某房间渣男的演技。而后警方的通报也随之而来。二者结合在一起，真相已经明了。周田因为恶意造谣，加上之前的一系列操作，不得不带着肚子在网络上公开道歉。网友们并没有买账，评论区骂声一片，最后周田只得私密账号。网上的视频确实是周田发布的，而且还花钱买了水军，但是这件事杨靖凯真的没有参与吗？原本杨靖凯是准备听周田的建议，在民政局门口和我演一出戏，然后发到网上来网暴我。千算万算，他们没想到我早就发现杨出轨，并且手里拿着他们出轨证据。
杨靖凯在得知我知道他出轨的时候，就放弃了将视频发到网上的想法。毕竟他之前一直靠着他树立的形象谈了不少合作。最后，周田还是在杨靖凯去国外的期间把视频发出来了。周田恨我的理由很简单，他一直在父母及朋友面前夸奖、炫耀杨靖凯是有钱人，是大老板。当时杨英的房子抵押以后，杨靖凯拿着这笔钱先给周田买了一套房，一个4室2厅，而且只付了首付。这和周田到处炫耀的大别墅差别很大。杨靖凯的这一举动让周田觉得很没面子，但是他为了维持贴心以及不在乎钱财的形象，又不能直接在杨的面前表现得不开心，所以当时就没找杨闹起来。后面好不容易等到我们离婚，眼见他的房子还在分期，而我直接有一套现房不说，还拿了200万，所以越想越气，然后就有了后面那些事。当然，这些都是我的律师后面告诉我的。诺一放暑假的前1周，我的房子卖了出去。诺一放暑假的前2天，据说杨靖凯带着周田，不应该是现任妻子去了公安局报案，说是遭遇了网络诈骗。我知道杨靖凯的公司马上要完了，所以在诺一放暑假的第1天，我就带着他直接飞回了北方。去机场那天是宋希送的我们。车上宋希一脸八卦地告诉我，圆圆，你知道吗？周田的爸爸去世了。又怎么了？周田之前不是在我们公司做过几年前台吗？后面他虽然离职了，但是和我们销售部有个小姑娘玩得挺好。周田跟那个小姑娘说，他的家人不知道杨靖凯结过婚，所以他的父母一直以为对方是忙于事业而没结婚。但是后面周田在网上引起的舆论，他父母不光知道杨靖凯离过婚，还知道了自己的女儿插足了别人的婚姻，而且当时的事情闹得很大，周田的左邻右舍都知道了。好像他爸本来身体就不好，最后直接气住院离世了。这些都是周田自己惹出来的。如果他当时不让杨靖凯在民政局门口闹那么一出，事情也不会这样吧。虽然祸不及父母孩子，但是我并没有拿出多余的爱心去同情他们。圆圆，那你接下来回去以后准备怎么办？宋希一边帮我拿行李箱，一边问道。回去之后，先把诺一上学的事处理好，然后把我们爸妈接过来一起住，多陪陪他们。西西，谢谢你这段时间的帮助，如果没有你，这件事可能没有那么快解决。等我回去安顿好了，欢迎你来玩。好，既然我的功劳这么大，那我到时候可要白吃白喝多住几天了。好，随时欢迎。最好是把你家的于大律师也带来，毕竟这次他也是帮了大忙的。哎呀，你们赶紧走吧，太讨厌了。再见，西西阿姨。叫姐姐，我还没结婚呢。没结婚的都叫姐姐。好的，西西姐姐。再见，小诺一，等过段时间姐姐就去找你玩。好。番外，杨靖凯，今天10号了吧？给钱。莫远，你能不能再还几天？我这几天刚还了房贷，过几天就给你，可以吧？最迟明天中午12点，没有就法院见吧。莫远，我说了我现在没有，你还差这点钱吗？做人能不能讲点良心？还有，你自己看看，好好的孩子都被你带成什么样了。
平时孩子不给我打电话就算了，连我妈的电话他都不接。良心？你有良心，离婚4天你就跟周田领证？你有良心，二婚不到4个月孩子出生？还有，为什么不接你妈电话？你自己去问问你妈。你妈每次打电话或者发视频，都是跟诺一说她有个妹妹了，今天妹妹会爬了，明天妹妹会说话了，从没关心过诺一吃的好不好，穿的好不好。孩子虽小，但是他知道谁好谁坏，行吗？你少在这找借口，指不定就是你在孩子面前说我们一家什么坏话呢。你够了，要不是为了每个月的生活费，我连跟你说一句都嫌恶心。明天中午12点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没给杨敬凯再说话的机会，我直接挂了电话。杨敬凯说的对，我是不差这点钱，但是不妨碍我催债。当年我回来以后，在诺一学校近买了2套房，一套我们住，还有一套给了我爸妈。后来我又开了一家火锅店，火锅店生意很好，于是又开了几家分店。听说杨敬凯在我们离开以后没多久就宣布破产了，海外的合作公司被警察证实根本不存在，而且这种跨国诈骗钱也很难追回来。因为他的名声，国内之前的合作方也没有人愿意继续跟他合作。杨敬凯本来就不是一个擅长经营的人，在我离开公司回归家庭以后，忠言他觉得逆耳，开除了很多真心为公司着想的人，而那些拍虚溜马、偷奸耍滑的人反而留了下来。后面在杨敬凯忙着出轨的时候，更是很少去公司，导致公司内部直接乱成一团，一直都在亏损。如果不是那天遇见助理小赵，我根本不会知道那个天天说加班的人原来根本没有去公司。说起小赵，他以前是我们的助理，那次在咖啡厅遇见他时，他还不知道我和杨敬凯之间的事。他说我与他有恩，在他最难的时候帮助了他，他是真心希望公司能够继续走下去，所以劝我回公司整顿内部。虽然我没有回去整顿公司内部，但是因为小赵的一番话，让我改变了离婚策略。看着杨敬凯又回到了之前的日子，也算是小赵报答了我的恩情吧。杨敬凯公司没了以后，又过上了1天打2份工的日子。本来后面投资的钱就是用他妹妹的房子抵押的，以至于后面杨英2人没地方住，直接死皮赖脸的和周田他们住在了一起。就这样，小小的4室刚好住下杨英2人，杨敬凯妈、周田妈，还有杨敬凯夫妇。可想而知，每天的生活有多精彩了。还听说周田当时在怀孕期间和杨敬凯妈吵架，气得要离家出走，结果出门时从楼梯摔下去，导致孩子早产，大人小孩都住了1个月的院。话说杨敬凯他妈本来就是个嘴碎又小气又爱挑事惹非的人，加上他妈一直把他儿子破产的原因归咎于周田，所以平时没少对周田嫌东嫌西。周田自然也不是吃素的，本以为可以过上好日子，谁知还不如从前，所以吵架就成了家常便饭。而我自从离婚以后，反倒是烦恼直线下降，平时管理一下火锅店，接孩子放学，再去我爸爸妈妈家里蹭顿饭。等诺一寒暑假的时候，我们就一家人出去旅游。要实在说有什么烦恼，那就是我爸妈不让我点外卖，有时候还非得拉着我晨练。想必年轻人懂的都懂，
我可以早睡，但真的做不到早起啊。全剧终。